山，孤山山孤山，孤山很奇怪，自身叫做怪，自身叫做怪物，神怪物们都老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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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马老小，赚得快，狐狸是个小女生，个小女生，个长得帅，个长得帅，有没有这样也叫帅？小青姐姐最美丽，姐最美丽，鞋磨不坏，从来磨不坏。猫王英雄爱捣乱，每次都会被打败，次都会被打败。我是个好人，我是个好人。来来来来来来来，大家一起来，大家一起来。魔法仙蔬菜，魔法仙蔬菜一摘。别看样子，别看样子，其实我其实我怪不闪闪的，不闪闪的开怀。今年冬天来的真是晚，到现在都还是暖暖和和的。嗯，是啊，我在洞里怎么都睡不着，天气太暖和了。啊，你别去冬眠了，那么多时间浪费在睡觉上，多无聊啊！你要是活得足够长，你会觉得睡觉是最有意义的事情了，其他都是浪费。啊，我要是活那么久，我就要尝遍天下美食。啊，我有一句话一直不知道怎么说。什么话？你快点说。那个你知道的，我对你原来我们一直心心相印。我把私房钱存在这里，肯定没有人发现的。这个地方太安全了，谁也不会知道我在这里埋了钱。没想到这么快就暴露了。小青啊，到现在都不去冬眠。不错不错，继续保持，年底的最佳员工我会考虑你的。我们得帮小青想想办法，这样下去可不行。小青昨天巡山的时候又在山上睡着了。对对对，这个我们得帮帮他，不然这对身体也不好啊。我觉得倒挺好的。你去试试开水浇在你身上，然后再回来告诉我，这都挺好的。嘿，你这样还不如去冬眠呢，虽然很浪费，但是你留在这里冬眠时候没有薪水啊，先说好。小青想睡也睡不着，她也难受，只要下场雪就好了，温度很快会降下来。哎，咱们去找龙王吧。龙王不知道现在在忙什么，这么多天都不下雪。哎，老大，这是厄尔尼诺现象造成的，这种现象会引起暖冬，不能全怪龙王。哦，是这样。是啊，都是人类污染环境，大量排放废气的恶果。你们两个笑什么？牛头说，老大最爱吃大豆，这排放废气老大也要负一部分责任。你们来了正好，快点快点，帮我们来打扫卫生吧。怎么会这么脏？天空怎么变成这样了？你们没看新闻吗？好几处油田爆炸了，而且现在汽车越来越多，烧煤炼钢，你看看这排出来的黑烟弄的。今年冬天特别暖和，龙王，你帮忙下点雪吧。哎，我每天打扫屋子都忙不过来，哪有时间下雪？哦，黑的云，好玩。我来帮你们打扫。
这天宫也太节俭了，灯泡早就该换了。我心脏不好。谁和你开玩笑了？你的这些员工犯的错全部都由你来买单，明天就把这些钱打到我的账号上。君无戏言。从天宫跳下去多久才能到达地面？这道题中学生都会做的，你需要知道现在我们的高度还有本地的重力加速度，然后就你花的钱最多，我就是跳下去也会拉着你，让你先落地给我当垫板。伽利略说过的，两个铁球同时落地，你这种想法是不合逻辑的。玉帝哥哥，求求你了，这么高的价格我实在负担不起。哭什么穷啊，你们小户有小户的难处，但是我这种大户更有大户的难处，快去弄钱吧。玉帝，这怪物老大一直以来都对我们非常忠心，怪物山的贷款已经要让他还到500年以后了。是啊是啊，求求您了，否则我真的只有跳天宫一条路好走了。我总是这么体恤下情，哎，心软呐。这样吧，怪物老大，你把我的天宫里所有的油烟都弄干净了，这些账咱们就一笔勾销。嘿，好好好，一言为定。怎么那么大火气？赔钱是不是有点狠了？哼，你懂什么？我如果让他来帮忙处理了这里的油烟，他一定会推三阻四，理由借口一大堆。可是现在你瞧瞧他，应该心中对我感恩戴德吧？您坐大 boss 的位置，10000年都不会动摇啊！你看到了吧？看到了吧？这就是圈套，故意让我去钻，还要给我一种恩赐了的感觉。老大，我以前一直以为坐您的位置很有面子很爽，可是在您身边越久我越觉得不是那么回事，您太不容易了。哎，外人都觉得我风光，我有钱，可是谁知道你这么难，在内有个大公司的事情需要打理，这么多员工需要养活，在外还要处理和天界的关系，时刻担心陷阱，举步维艰呢。快别说了，我都要哭了。您被夹在中间，谁都不理解您，员工要求您涨工资，客户要求您给优惠，天宫时不时还要给您找点事儿做。我要妈妈。观众朋友，由于嘉宾情绪失控，我们的采访不得不停下来。哎，人生何处没有烦恼，但愿您的人生顺利，晚安。你看，我发明的这个巨型抽油烟机可以把所有天空的油烟全部都抽到外太空去。哇，这个主意好，怪物老大，快继续加大功率。龙王，这机器吸力大，小心啊！救命啊！就是这样，哎，现在地球的环境是越来越差了，哎。你来我们香菇星球吧，我们那里环境非常好，空气特别清新呢。对呀对呀，我们那里有很多好吃的东西，一点都没受过污染呢。哎，我不能移民呐，地球虽然不好，但那终究是我家，我不能把家弄脏弄乱了就不管，都留给别人，自己拍拍屁股走。那可怎么办？你刚才说地球上的动物都没法冬眠了，
是啊，这些动物太可怜了，这样会让他们的寿命变短的。那我们把飞船留给你们吧。琪琪，下次送礼之前和我们商量一下。太好了，这样这些动物就可以像卫星一样在外太空冬眠了。这天气是越来越冷了，可是这秋裤非常的不时尚，真是烦恼，不穿又太冷。有一种思念叫忘穿秋水，有一种寒冷叫忘穿秋裤。英雄不问出处，全都要穿秋裤。你穿或者不穿，秋裤就在那里，不肥不瘦。大风瑟瑟的大街上，有的人穿着秋裤已经冻死了，有的人穿着黑丝袜却活着。红秋裤，秋裤中的战斗裤，耶！天空蓝宝石，云朵棉花糖，大树都活了一千年，会说话的猫头鹰住在树上。啊，这就是怪物山，我从小长大的地方，走遍了世界我才知道，天堂一直就在我身旁，梦里的一直是故乡。